金虎啊，哎，你坐好，你坐好了，快点，你坐好了，你坐好，我给你果果吃。你坐好了，不行，不能这么，不能这么怪你。你坐好，来坐，来，哎，坐好，哎，小脚伸出来，好嘞，哎，你这样多乖呀、啊，是不是？哎，这样乖，来来来，来，金虎我来。哎，这多乖啊，真是个乖孩子。宗林，你在说我们金虎什么坏话呢？他把车又给你弄坏了。好，不给你吃了。你怎么又给车弄坏了？啊？啊，一天到晚就知道调皮。秤又弄坏了，不称体重了。晚上不回来啊？晚上不回家，净锁户。你看看你脚，拉了这些脏锁。啊？还不让说？必须要批评你，你知不知道？你不用跟我俩厉害。那还得给你吃的，锁户了也得给你吃。秤弄坏了，嗯，没事，表扬表扬啊，弄坏了下次再别弄了啊。你看脏了，等一会儿啊，你稍等一会儿，嗯，一会儿就出去了。不着急啊，金虎，不用着急，一会儿就出去了啊，啊，一会儿就出去，哎，乖啊，乖乖的，一会儿出去啊。哎，你别厉害，你厉害啥呀？你厉害，一天到晚厉害，啊？你说你，你现在到晚怎么那么调皮呢？啊，小厉害劲儿！金虎啊，你别咬栏杆啊！哎，然后呢，你把秤又给弄坏了，你没有事老去玩秤干什么？啊？不称体重了呗？我又不爱听了，又不爱听了，这是哈。你是不是又不爱听了？